这一点我很安慰的。诸位同学对自己那个什么，你期中考试是不是啊？这次的考试，我看到有好几个同学有这种决心，说宁可死也不要放假。我是应该要这样的，你有这个决心，我是非常赞叹。作为一个出家人，应该是20岁生命不受戒。因为怎么说呢？以后戒，眼前可以不死。如果你那个活好多年，活到100岁，你要再经过再60、70年生命而已啊！你现在20岁、30岁嘛，活到100岁还得再60、70年，终究还要死啊！死了以后，那你这个会戒的那个痛苦跟你说了。从刚才这个在那个例子里面这个烧一下的，在油锅里面炸一下的，你看你受得了吗？那个不是你死就好了嘞。那个油锅里面这个下油锅死就好的死了，因为它这个形状就是都烂掉了，脱光了还不动气，你就看到东西了。眼睛贴着了，舌头长所以吃多长，还不死，你就痛苦到什么程度啊？那是最后都炸到死掉，断掉气了，死了好久断了气了，死掉了，没个故意作战，这要到你身上啊，你的身子伸一伸，一风一吹，又活过来了，再低下去烧，那是10000万劫的时候的受那个苦啊！所以我讲那个现在死，我不好讲，我宁愿死一次，死了去分天。我常说，我宁愿死死了我不好，我并不在乎死了升天，我解脱了。这个人家是最痛苦的，我持戒也是死了升天。要是说我还是个修净土的人，修净土更有办法。我说因为我持戒时啊，我平时有念啊，求生西方啊。你东西这边阿弥陀佛接引你修身，接到世界去，那真是比什么还好得来。所以说学这个的人更应该发心，宁愿死不放假，死了死为生西方了，解脱了。你对不对自己没这种决心，那你的戒心，你这一生什么修行，有什么这个功夫到谈的时候，还有这个决心拿出来，不一定要死啊。你要有最初发心有这个决心，在万不得已之为你的死，好，那这个决心呢，不一定死得了。你真正发心死还不见得死得了，不发心死的还死得更多，14次、8次、1000次、10000次都有。所以想到这一点，宁愿是不放戒。大乘戒经讲。若诸比丘等以佛法中求解脱、求解脱者，远离一切乐苦恼法，无复所说，灵受心灵而去无常，不得真心放弃戒律。就是一人生命只花一生，若佛破戒令100,000万生成为恶道。大乘戒就说，做比丘的人对佛法中要是求解脱，你想要学佛法，想求解脱吗？你应该远离一切苦恼法，就是不要去做犯戒的事情。有的时间你不要去做犯戒的事情。好像佛经说过话吗？说我们受了比丘戒、受了比丘尼戒的人，宁可把这生命舍了，无常的那个死，宁可舍生命死，也不能够真心放戒，不能去放戒。这要是一个人生命死的话，这死是坏一生吗？这个死就坏死一次吗？他没讲到下文，真是这个世界也是死了生的。你要是这个修净土的人，大乘佛教的死了生西方，不好吗？反过来说，你要是不肯这个死，宁可放破戒的话呢，看到吗？要是破了戒呀，
北千方神成为老道，就掉到第二里面就是上图一宝北千劫，再出头呀是几时啊？可可不是死一次哦，是北千方神的事哦，而是个老道里面的事哦。在我们世界当得进步，要是世界的话，你要是一个世界的修行的人，你的净土很的话，你在阿弥陀佛世界的话，先生可能佛菩萨在发言，你世界要净土会见到你的，你不会见得到。要是世界的人啊，一到死的时候，你等于说我宁可世界死，我不犯戒投生。一死的话，阿弥陀佛马上现在你面前，观音菩萨、大势至菩萨就观音甘露舍无头，狮子金台安无走了，到这个世界去了，结婚，皆为最上庄严，皆为最上妙相，再为欢喜心灵，皆体清净如清凉水，免除热闹。这是赞叹戒的好处，这是最上庄严。一切庄严没有持戒的庄严，你持戒的人啊，那个得上是偶像庄严，你什么不庄严啊？这为地上妙相，他说一切的普通的相呢，心的分可以闻得到，戒相呢，心方面分不可以闻得到。地上妙相，皆为欢喜心灵，就是你持戒那个得生生处吗？不是欢喜，你将来得到欢喜吧？你将来得欢喜是果，你现在持戒就是因吗？殊胜的因是持戒，是这个欢喜心灵，戒起清净如清凉水，持戒的人啊，吃得清净的话呀，你身心就会很忙碌很快乐，好像是个清凉水，你睡了个澡这么舒服。要是你放了戒，你给我放戒了，你放到你怕了，一天到晚痛苦了吗？世界跟个清凉水一样，看那个是属于闹，因为你持戒的人就不会有这些事情，没有痛苦，是那个处理热闹。要是放了戒，我告诉你，放了戒怎么办？赶快告诉你的师父，告诉你的长老弟兄们，说我放了什么戒，请他们替你确定。放的小戒，找一个比丘尼面前忏悔就好了。放的稍重一点的，找4个比丘尼的里面请一个比丘尼出来，这个唱主唱一唱。再重一点的，告诉师父。去大众生怎么样算？大众生请唱，再重一点的20个比丘尼，20个比丘尼请唱，但是没了，再想不可以了，想讲不可以唱了，你唱啊，你这个好，我现在给你谈了，我那个地方每个半夜我也生戒，我都给跑，请问主大的圣清净说，一个一个放了戒，自动跑到了口角。口头唱，说出来，要怎么唱。有一个比丘啊，他放了戒几年了，不敢讲。他说：“刚刚人家不讲啊，不讲后面我，你不讲1年，要讲1年哦，要唱1年哦。你不讲1年了，再放你，因为我唱了这么久怎么办？不好意思啊，怎么办？那我是忙的，越忙就越痛苦，越忙越痛苦。你放了，还有继续放。”你干嘛？你是记住他。后来人家告诉我，我就告诉他，慢慢的劝他保证，我自己不好吃就讲，比如说保证了，他说了，拿出音去了，就用唱会，保证就唱。哎呀，他说我唱了以后心里就好像舒服得多了。我唱了，我保证出来了，上到这里，你就不会梦到在这里，很舒服得多。这个戒要唱了，唱得清净了。你唱了，你是那个戒那个处热闹吗？不然你肚里面难受吗？就好像火烧一样难过吗？你唱了就清净了，免除热闹，放掉了。
这个是我确实的，因为这个比丘的名字我不敢讲了。哟，你当然你比丘你也会有这事情了。我就说明了，就是唱北方的节不唱啊，一批人走过去，这是最后讲哦。尤其是道家的话，那个利息啊，比你们现在台湾高利贷还贵，地方高利贷还不高。怎么说呢？你们不是看到那个三面街上面讲的是故事吗？有一个人啊，这个是多少年前啊，他怎么是这个唱修唱他看到普贤菩萨修普贤上看到普贤菩萨安慰他，现行在面前呢，很安慰他呢，他很高兴。我自己唱，你看我修行很不错啊，普贤菩萨现行给我呀。你看他不注意啊，有一天你的大概我们可能是感冒或者做什么，这个眼开始再把肠子也就是释放肠子神的话再把人丢到那里面叫吃啊，就找了几百元说什么你说那里面，就没想到要还肠子。再过这几天又修唱，一看他们有没有放假有没有清净净土菩萨心里向我看，一看哇，这眼半天都黑了，接到半天，都吓得巴得不了，哪有来的这么多眼心想我是眼前以前放了就吃了一把肠子的盐吃的，没有还，立上家里到现在放了半天钱的盐，赶快把趁前吃家里没有东西，把衣裳卖了，卖盐还到厂子，你再唱就没有了，你还了给他们就没有了。所以说这个你高利贷是吧？所以你不要放这个，不要造厂子不世界的名闻，世界混乱了。你世界的名闻，你在心说妹比丘尼，哎呀，世界这么清净，这么好，已经赞美你。因为你自己呢也觉得我世界我没发现，心安理得，睡觉也很舒服，那么还有一个说，那么举个例子给你们听。今天在台湾，大家晓得世界最清净的是苍云法师。我问你们看，苍云法师跑到哪里，人家不见到他口头定义，历代供养，最多红包的，我也供养吗？世界什么供养他就跟着站吗？你看，有的名闻，有的供养，世界的好。这个话怎么说？你们可不为了为了等你们喂养了世界，那就不可以世界会安乐了，因为世界的你现生安乐，将来也安乐。现在这个心安理得吗？我没发现吗？心里安乐了吗？你将来你世界化，你当然得生生死吗？将来再安乐吗？这安乐是指现生，将来就是安乐。不言地球若放律仪，譬如盲人不见正色，若如无作不能行道，眼里一旁不到彼岸我只说了，说做比丘的人你要是犯了戒的话你就好这个瞎子，看不到别的东西了。你的人家看不到你犯戒，其实是你自己看不到，那人家不知道掩耳盗铃，这是骗自己，将来修复会是你自己去说因为你自己感到我不怕，我不跟人家知道，我要犯了戒不要不看他，不跟这，你们就是你天天在这犯戒，你等于是自己的小质量吗？好像就小子看不到东西吗？犯戒的你看不到真理吗？看不到这个人的道理了吗？因为什么？你长到了你了。你做不能行道呢，觉得没做了，没做的你不能走，你没戒的你怎么向前进你怎么是正道了？就是我们要自业旁成，这个是修对路一样譬喻了。我要想修行自业旁成，你不能向前进，你在这个生活不增长了吗？不增进了吗？这个是
生活不正经嘛，所以当然进不到一旁成了嘛，就远离一旁，不到彼岸，你达不到一旁彼岸了。那持戒人成就一切法宝，也是持戒的一切法宝都成就。有戒生病有病发挥呢，正无来会，那么当然是正无上果了，就是一切都是有了。那落魄的你这是一切生法，要是破了戒呀，你一切好的东西都得不到了喽。具体的连人生都得不了，何况的佛法这个生活得到了吗？